大家好，再分享一下李生基的消息哈。李生基5月24日被曝与李多银已经恋爱一年，李多银的所属经纪公司也承认这段恋情。随着两人的恋情曝光，女方的家世背景、之前的炫富文接连被翻出，在韩网上引起了热议。2004年出道的李生基作为万能艺人，获得很高的人气，形象也非常良好。2009年开始担任 KB 银行的代言人。他更曾透露父母都是银行员。随着两人的恋情曝光，李多银的继父也被发现是一名经济犯，就是经济犯罪犯啊，叫经济犯。李多银的继父李洪宪是某生技公司的前理事，涉嫌在2014年到2016年期间涉嫌伪造股价，通过炒股来获取非法利益，还因此登上社会新闻。2018年一审的时候被判入狱4年以及罚款25亿韩元。妈妈甄美礼是名资深演员，出演过《大长今》《朱蒙》等经典韩剧，她也是知名的炒股达人，曾被爆出利用内线交易获取暴利。李多银的亲爸爸也被爆在事业失败之后赌博上瘾，甚至还会对职员施暴，有9次的前科。而李多银曾在自己的 IG 发文，可以在房间里的客厅看电视，好开心，炫耀了豪宅，多出的照片也都是全身名牌。对此，网友们也纷纷表示，拿着丈夫骗来的钱吃好穿好呢，那些受害者看到会有什么感想？说实话，职业也是托父母的福，对经济犯罪的法律也是太宽宏大量，对李生基好失望，偷来的金钥匙呢？应该低调过生活等等。由于女方李多银的家人频传负面新闻，让许多人都担心影响李生基的好感度。另外，李生基的恋情曝光，没想到此时他的前女友少女时代成员允儿又一次被提及。李生基在韩国的娱乐圈口碑非常好，算是个零黑料、零绯闻的三好艺人。之前公开承认过的女友也只有人气天团少女时代的允儿了，叫允儿。李生基的新恋情很快就让人联想到了允儿，于是有不少网友跑到允儿的 IG 里留言称，李生基和李多银恋爱了，李生基错过允儿一定会后悔的。允儿和李生基于2014年公开恋情，那时因被报道俩人的约会从来不会超过凌晨1点而被媒体和网友称为灰姑娘的约会，为两个人的恋情披上了一层童话般浪漫的面纱。而这两位在韩娱圈的口碑甚好，恋情曝光后收获了满满的祝福，只可惜在2015年的8月就宣布了分手，当时还引来了大批粉丝的感叹和惋惜。谢谢。